我现在手心扑通扑通的乱跳。清照，清照，这个地方真的是风景非常好，可能也会发生一些浪漫的故事。不如我们来念一圈浪漫的词，好不好？好啊。我起个头，大家会的可以一起哈。红藕香残玉簟修，轻解罗裳独上兰舟。云中谁寄锦书来？雁字回时月满西楼。花自飘零水自流，一种相思两处闲愁，此情无计可消除。才下眉头，就上心头。风住沉香花影尽，日晚倦梳头，物是人非事事休，欲语泪先流。闻说双溪春尚好，也宁泛轻舟，只恐双星折猛舟，再不动许多愁。好，非常完美的团队合作。